们而来，我们为梦想而战，也为你们。你们的每一个赞，从此都是我生命中的勋章。现在，我邀请你们和我们一起将这份荣耀打包封存。101女孩，请准备，点赞通道即将关闭。黄菊准备，刘瑞云准备，高以欣准备，杨美准备，许金燕准备，闪妮准备，念迪准备，李小雨准备，许梦洁准备，子宁准备，孟美熙准备，付金准备。好快，快到入营的第一天，好像就在昨天。入营的第一天，我们写下了给自己100天后的信。那时我们对自己说，3个月后你会怎么样？会让支持我的人失望吗？希望不要迷失自己，变成另外一个人。我对未来的你充满好奇与期待，不过我相信应该还是没有长高。露营的第一天其实不累，但我又哭了。第一天上声乐课，老师放3遍的歌，朋友们都记下来了，但是我还在写拼音。从没体验过这样的生活，每天练习到很晚，每一遍舞蹈都是拼尽全力在跳。看见大家跳舞那么好，我就在想，自己是来搞笑的吗？大家的进度真的很快，很想偷懒啊，可是大家都真的好努力啊，很期待看到不一样的你哦。如果没有改变的话，我就是个臭鸡鸡。这是老天给我发了一张体验卡，让我来体会想象不到的种种人生吧。但是能和这么多优秀的人一起学习，真的是幸运的事儿。你知道，我，也就是3个月前的你，在写这封信的时候，还是一个很不自信的女孩，还在质疑自己是不是能够变强大。我相信你的努力突破它了，对吗？这其中可能会有很多遗憾，但没办法，其实人生并不永远那么完美。受伤了又怎么样？铠甲就是在坚硬的石头砸伤了柔软的身体后长出来的。你一定要坚持下去，不管你现在在哪里，你都不要放弃，因为那是你的梦啊。努力到没心思害怕了，努力到无能为力了，才能真正对得起那些一直相信你支持你的人。相信对于现在的你来说，还有没有留在节目中，你都已经真正学习到了很多东西，那些都变得不太重要了。你最后还是走过来了，你真的很棒。100天后的你，如果能念出这封信，就证明你做到了。不管是100天后，还是10000天，你都是过着自己喜欢的生活，做着自己想做的事。请保持最初的热情，继续勇敢前行。你的人生重新开始。一定要带着自己和别人的梦想走下去，因为你已经坚持了100天了。为这101个女生感到骄傲，你们每一个都太棒了，为自己的梦想豁出去，也尽力了，结果无论是怎样，都给自己掌声。有请101女生
团和创造101导师团。不是 fail， 而是 future。 第一次进到 F 班，课堂留言板上的一句不要放弃自己，让灰色的我们努力奔向其他更明亮的色彩。在这里我们懂得了努力一定会被看见，只是因为每天少训练了两分钟，就和勤奋 C 位擦肩而过了。通往金字塔的道路永远离不开汗水的浇筑，班服的颜色提醒我们要像植物一样一路生长一路向上。人生有时候就像 C 班，不算太好也不算太差，走着走着力气和心气都大不如从前，所以我们必须重拾一个舞台，找到出发时的自己再出发。后来我们许多人都时常想起那个时刻，如果时光能够再给我们一次机会的话，我们一定会更加毫不犹豫地大声说一句，我想留在这个舞台。 A 班是这个舞台的最高荣耀，也是成团的标准。不坐一次过山车，你永远不知道自己的差距有多大，勇气能到哪儿。以后不管在哪里追逐梦想， A 班都在正前方。今天能够再一次见到所有的101女孩，我的内心无比激动，而能够参与你们人生如此重要的一个毕业礼，我内心真的是百感交集，但更多的是满满的祝福。曾经在我心里面，粉红色我一点都不喜欢，因为我觉得他很娇柔，甚至有点弱不禁风。但是你们重新定义了这个颜色在我心中的定义，你们展示了勇敢、力量、努力不懈、积极向上。请记住我要告诉你们接下来的两件事，永远都要保持，永远都要保持一个正面健康的心态。然后第二，请不断的精进自己，不断的成长。不管未来你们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，张开你们的双手，不管好与坏都拥抱它，感谢它。祝福所有101女孩，我爱你们。我跟你们差不多大，都带着拼搏的决心和不服输的劲儿来到了创造101。我想我们刚来的时候都有一些忐忑，有一些好奇，也有一些期待。我从一开始做你们的导师，到后来跟你们共同完成一个舞台，谢谢你们让我也一起进步。
未来离开这里，我们也要做继续能奋斗、能吃苦、特别能坚持的好青年，加油。累了吧，各位101的女孩们。首先很祝贺你们，我觉得时间真的过得太快了，我已经尽力的把我所能教给你们的都教给你们了。我看到我